Hello 呀，来拆灰旅人的线下音乐会伴手礼，物料挺多的，还要现场同单送的。但是吃完这个线下，我在思考我是不是有点情感缺失了。有提前刷到上海场的反馈，都是很感动。然后这是我第一次去线下音乐会，所以还挺期待的。结果正式开始的时候，我感觉我就后悔了。可能是因为我白天在赶路，加上在开场已经8点了，第一首音乐响起的时候我就困了。我在想，可能是纯音乐太高级了，不太适合我。以后这种高雅的活动，我可能还是不会参加了。但是角色曲确实还挺好听的，尤其是前面的夜赛。最好笑的是中场休息的时候，很多的姐妹在跟我分享感受。我以为她跟我一样很困呢，结果她说的是音乐响起的时候，她眼泪都要掉下来了，吓得我紧急刹住了我的分享。好在下半场音乐我还挺喜欢的，开始就是长相守的古风系列，所以我拿大奖录了好多。结尾的千缕千丝应该算是感动点了，有各个世界线的角色语音。好吧，我承认眼下的那句你的未来光辉灿烂还是让我流泪了2秒，这也只有那2秒，后面就没什么感觉了。结果随着语音越来越多，我的背后竟然传来了抽泣声，加上结束后我刷到的歌里戒断帖，最后这个对比下来，我感觉我真的情感缺失吧。可能是我这种阴暗老鼠人不太适合这种正面出击的活动。圣诞现场的小画家们人真的超好，可能是因为我背了4人痛包吧，所以被塞了一些物料。咱在线下就是一个厚脸皮的伸手党状态，萌蛋们还是太善心了，而且很会做。这一款的冰箱贴属于是我收到就被惊到了，实在是太美了，我都会好好珍藏的。然后也是被塞了一些爱音的物料，尤其是第2个古风织品很漂亮。后面是一些小纸片，除了夜线还有个5人的，拍的也是成功达成双单。最后的总结画面也算是收获满满了。